最近张雪峰又一次站在了流量的巅峰。他在直播里说，如果祖国统一战争打响第一枪，我至少捐5000万，公司捐1个亿，我们这一代人一定能看见台湾的统一。这话一出，全网炸裂，有人立刻鼓掌叫好，说他有家国情怀，有人则冷笑说这是赤裸裸的真爱国流量。但不管你是支持还是反对，我们都应该先问一句，他到底在宣扬什么？如果祖国统一真的是他的理想，他完全可以说我愿意捐1个亿来促进两岸交流和平统一，可他偏偏要说第一枪打响了，我捐1个亿。这只能说明在他的世界里，只有战争才值得砸钱，和平一文不值。所以这哪里是激情澎湃的爱国心，这是精心算计的商业脑。他很清楚和平统一的口号在中国网络上永远带不来流量，因为它太慢太懵太没有爆点。战争就不一样了，血流成河听起来才够爽，才足以打动民族情绪，才会有人打赏，才会有人买单。而这是中共默许的，因为在这个体制里，只有喊打喊杀的才能安全，真正讲和平的反而会被打压。张雪峰不是无脑爱国，他甚至比更多人都清醒。当年他公开说过，如果自己的孩子要去考新闻专业，他会打断腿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心里比谁都明白，中国的新闻环境就是一个铁笼子。这样一个看得透彻的人，今天却高喊第一枪，说自己准备好拿出1个亿。你说这是单纯的热血吗？不，这是精准的算计。所以他的矛盾其实很刺眼。一方面他懂现实懂规则，甚至要懂得避开自己孩子踩雷；另一方面他却要把别人的孩子推向战场，把民族大义当成自己的广告词。这不是无脑的愚忠，这是冷静的逐利。而这种逐利之所以能够畅通无阻，正是因为中共提供了奖惩逻辑。说真话被封杀，谈和平被边缘，只有极端的人才能走上舞台。他和司马南、张维为一样，明明知道冷血馒头肮脏无比，可却偏偏蜂拥而上，啃得津津有味。他们不是拿自己的生命去赌，而是拿别人的生命去换。而这一切之所以能成为稳阵的生意，那就是因为政权需要这样的马前卒来转移视线，来煽动仇恨，来收割民意。律师说真话会被吊销执照，记者写真相会被封杀，而这些张雪峰们却能边煽动战争边带货卖课程，这就是荒谬的现实。最危险的言论反而是最安全的买卖，最需要的真话却成了最致命的风险。当一个社会把战争贩子捧上舞台，却把和平之声打压下去，那么最终被收割的不是张雪峰的钱包，而是整个民族的未来。我是海力布，如果你也看见那些假爱国真逐利的嘴脸，如果你也明白真正的统一必须来自民主与选择，而不是炮火与流血，欢迎点赞订阅本频道，加入暴风雪行动，您将是我们第148位伙伴。让我们一起披上白衣，逆风而行。